天气突然变冷了，更要小心身体，因为心血管跟中风的意外几率也会增高。不过提到了中风，也要请您注意打呼，别以为是小事，因为医师有提醒，恐怕这也是中风的前兆。因为如果长期打呼，是会让颈动脉内中膜增厚硬化，这让中风跟脑血管疾病的发生率会提高3到4倍。天气转冷，躲在被窝呼呼大睡是冬天里的一大享受，但睡到打呼，吵醒枕边人不谈，医师警告小心有中风风险。我们这位中年女性的话，她本身并没有一些高血压、高血脂或者是高血糖的问题，那结果就发现说她颈动脉的超音波她有这个内中膜增厚，那甚至于有一个轻微的斑块的形成。即使没三高慢性病，但打呼3部曲、鼾声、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严重可能导致颈动脉内中膜增厚、硬化，增加中风、脑血管疾病发生率，比一般人多出3到4倍，让打呼被医界视为中风前兆。男生大概会是女生的2倍，鼻子的过敏啊，或者是说你有这个肥胖的问题，有吃睡眠安眠药的习惯的人，他比较容易会造成这个我们咽喉部位的肌肉松弛。那这个时候也比较容易发生这个呼吸道阻塞的情况。如何观察症状？睡眠呼吸中止症病人容易被自己的鼾声惊醒，频率占睡眠的25%以上就达中度等级，也因为缺氧，长期睡不饱，注意力下降、忧郁，甚至引发心血管疾病，增加夜间猝死几率，民众不可不慎。民事新闻陈英竹、赵玉蕊特别报道。